女士们、先生们，非常感谢你们来观看 The Angry Olympics。我们就要结束了，因此，我想让每个人都说一个最后的心愿。我要做什么呢？我想当摇滚歌星。我想当警察。我想当歹徒。哈哈，我现在想看到那个银行家的脸。我想抓住他，可是他太快了。我想当天使。我想当魔鬼。回来，我想找个人聊天，我太孤独了。我想安静一下，求你了。我想要一盘好吃的沙拉。嗯，很健康。我想要一辆很快很快的车。我想要一把又长又快的刀。别问我为什么，我不想工作，但想要有很多钱。我想，哦，我想要一个又大又多汁的汉堡包。宝宝，可是那一点儿都不健康。是呀，所以你是一个又大又胖的土豆。我不胖。哦，我要说对不起。我也想在这个故事里。我想要点水，请给点吧。先生，我要跟你决斗。你要选武器吗？为什么不选？我要选，
拳击。摇滚歌星，警察，歹徒，银行家，天使，坏人，魔鬼，决斗，武器，想要，我想，你想，他想，我们想，你们想，他们想。